跟好赛啊，我看新南洋，然后赛丁嘛，是这样，很热闹开始嘛。以前面还没有，还不错啊，对啊。然后接下来我要唱一些，然后再把北投里面一些歌曲讲。北投就是一个小镇，怪多用，小吃也多用。最喜欢它的秋天跟冬天了、啊，然后它是很慢活，然后很舒服。来到这里会想到十指相扣，然后再谈恋爱的地方。那北投它带给我最多的记忆是国中那一段啊，就是南开城那一段，还有酒家菜，有摩托车限制专送。那、啊、现在北投是转型了、啊，转型变成一个很休憩的一个观光区。温泉博物馆自从这20年来，等于是让整个北投的人有一个向心力。好，叫咱的文化博物馆，圆圆满满，幸福快乐。这个半岛是一个连木人晒都所在。我自因啊吼，阮爸爸伊就是种这个中央菜，安尼北投西丁呢？嘛，比地方嘛，传承在百外年啊。明章老师因这个甲琴班啊，吼、哦、嘛是咱北投这个在地的文化。啊，即摆有这个机会吼，拄啊安尼双方面来做这个结合吼。我迄阵伫当时啊，吼伫二楼安尼好，我就足欢喜。这个因遮尔啊专业，这个团队，这个音乐啊。好，我刚拍过嘛，拍得特别欢喜，是啊。哎，当然有这个机会啦，后摆拢家己拢北投啦，应该加吼做一挂合作，吼为咱这地方来发扬咱这款文化。祝我们北投文博馆生日快乐！这届吼，咱北投文博馆20周年哈，重新开幕吼，因为我是做传统文化。我做传统文化，要甲伊纳入这个介绍，咱这个北投的历史，所以特别有叫篇叫来写北投的历史，是针对咱北投来写的。咱就是讲对北投的这个文化重点甲伊介绍出来。篇叫写了，我感觉介绍还是无够，吼。所以我家己也有听几首歌来介绍咱北投，咱要来祝福咱北投文化，吼，咱博物馆生日快乐！全台湾几乎没有人知道什么是洛华，只有北投社大，它是一个非常接受新课程的地方。陆续到现在，总共开了5年多的班级，开下来大概有700多个学生。因为弱化，我们是让木头烧焦嘛，那我们利用这种不同程度的烧焦来做漆面画画。那乐器它其实是一个很好的媒材。那开课的前第一个月还第一个月，没有多久，就北投的一个里长就是拿一把乐器请我帮他弱，那我就弱的在乐器上弱一个铜杆。北投人要我们创作，他们都说要强调你的创作内容要。北投特色，我后来就告诉我自己一件事情：几年之内，我要让洛化这件事情变成北投的特色之一。祝文博物馆20岁生日快乐！